这边，对，这边比较好推。我推这边，所以它这个背部，它这个到底是热肩肌的问题呢，还是整个那个脊椎的问题？第一个它转过去的时候，它会凸起来。像左转的话，右侧肋要前旋，它凸起来就表示没有前旋，所以是肋间。那肋间没有前旋，肋间的话，你就要从肋骨跟椎体的关节、肋横突关节、肋间肌，然后肌肉紧绷什么一起看。好，所以这个纯粹就你看到，然后你接下来你要再下治疗策略。好，这是被动关节。那被动关节的话，这个动的感觉就是可以让他知道说你可以做什么。然后像这样子来放着，做出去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就是坐姿这样一停，这也是动看，看它动的品质。它一动是不是有直，然后就是他不知道他直不直，你这样一对，是不是？这个胸椎到这个深度，这深度是不是差不多2公分多、3公分？就表示说它这个深度，这2公分，是不是？这个你想到了，大把想到，这个脊椎骨的脊椎椎体的厚度，有的它脚太深的时候，它弯太深的时候，是不是就凹进去了？有点像叠叠乐一样，它底下太出来，它腰的负荷会跑到后面去。那之前我们讲过，这个面关节支撑力是5%嘛，几乎等于是没有，所以它就是中间最凸的地方有没有落在底面肌之内？所以它这样一弯，我们就被动关节，让它动一动可以感觉到一些东西，这样。OK， 好，先继续。这个8根是8字诀，还蛮有用的吴老师正骨八法，不是也是8字诀吗？摩羯短体。我故意把它弄成8字，往我那边切。那个。摩羯短体按摩。我几乎都没有用到。对啊，因为正骨有8法，也是8字诀啊。没关系，这个是我自己在物理教上故意凹出来的，让大家好记一点。因为我们课本，我们学校在教就这3个。percussion， acoustic 跟那个 palpation， 触诊、敲诊跟听诊，我们这3个。那我觉得不够，加上一个关节动作，还要望闻问切。好，请继续。动作是被动关节。时间要控制哦。好，是。对啊。我要讲手手。你就全部讲过。我们接下来，换接下来我来介绍。简单讲，我们的东西基本上比较像哲学，因为有很多说不出来的东西。我故意放这边，你就发觉说，他已经到了这个哲学水准了。他不知道从哪里开始，但是从哪里都可以开始，那种感觉。所以每一个 case 到手之后，你每一个地方你都会思考一次，所以这基本上已经也到了一个艺术境界了。艺术本身就是用右脑在看，而不是左脑的逻辑。逻辑的话会有顺序，但你会发觉你可以跳，所以这个艺术就是右脑。右脑就像燕珠姐有提过说，你一个 case 就是做，不知道怎么弄好，但它真的是好的，而且你可以用感觉。那个就是你说的无为啊。无法无天，无法治疗。因为病人来说，我们包括无法治疗。听起来无天嘛。你来看到无天的话，因为那个法是法，这个法不是法，无法治疗，没办法。对，所以我们就会讲说出于己法，真于无法。好，那我们的思想跟逻辑事实上已经是旧的东西了，我们基本上回到艺术，我们思考的东西是跳的。好，所以我们在看就是治疗的时候，就是要考虑时间分配、部位顺序、结构顺序、手法顺序，选择哪类的手法，最重要完美的收尾。那我们今天会讲到完美的收尾是什么，然后我们操作过程有从最粗浅的这样子拉一拉，丢了，然后关节松动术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来就是按摩术，然后摆位，
这是最基础的，就是我们的初阶、中阶。然后进入奥传的话，就是到整脊了。整脊基本上是比较深的动作，所以它的关节动作大概会到2 mm。那你关节的动作治疗的话，2 mm，它的原理在于说，我们借由它的传统动作的组数，它的转动角度不够，然后去看看它附加动作是肋骨动作不够，还是脊椎骨动作不够，然后去做它的关节 joint play 的动作治疗。所以到奥传就到整脊了，然后到最后的密团的地方就是颅骨律动。那颅骨律动之前，其实包括肩椎的调整，肩椎调整好，它的动作对了，你才看到它的节奏，然后再到头骨的矫正，头骨的节奏对了，然后脊椎骨的矫正，然后最后整个律动都对了以后，会沿着神经到四肢，你摸到它的节奏，要借由它的节奏，从内往外推的张力。我们刚刚所说的手法都是我们外界推进去的，但是颅腱治疗学不是外面推进去，而是把它推住以后，从它里面推出来，里面推出来，所以这个就很难。所以大家最后学到的就是这个，像我现在是压住这，你有觉得它这样说，这样说，有没有？这样说，所以就变成说我们摆位人家看不到，那你们之前会觉得说，你是帮他推0.1、0.2 mm。0.1、0.2 mm， 但现在你发觉不是，是你往前推到0.1、0.2 mm， 它往外逆推出来，又有一个0.1、0.2这样子，所以那个中间你就要调整自己的呼吸，调整自己的颅腱律动，跟自己的摆位，跟你的核心肌群，完全不能有影响到它才做一个漂亮的动作，那颅腱律动，所以这个已经到了挤法，这个挤法基本上没有人知道，大家跟我认识那么久，之前有提过这个。我们都不是人吗？没有人知道。没有人知道，我们都不是人吗？没有，我们不是人，被外面人我刚讲来，就是说，我有讲过说，你把摆位以后，你这个颅腱你自己在调的过程，你可以借由呼吸去调整，对不对？就是因为你吸气的时候有个内压往外，那等到内压往外，我们不需要内压，不需要用呼吸去带的时候，我们去用调整，就是它内在往外。我觉得颅腱治疗学最难的地方，最关键的精神就是在于有它内在自行修补。那我们纯粹是调整它的位置。那它自行修补的过程，假如是你限制住的时候，限制住，他要这样，你不跟他这样，他直接会停住，他就宕机了，然后他就睡着了，那就是知道催眠术去了。最近会做了几个都是睡眠障碍。我最近常让人家宕机，因为晚上都睡不好，来了我就要让他睡觉。对，强制重开机，再就热开机，然后当掉以后，他睡醒了就好了，这样。真的。这讲白一点的科学逻辑就在这。但因为你一开始跟人家讲这个没有，既然你拿去外面跟人家讲，一定人家无法听懂你在讲什么了，因为我们已经到了。这个真的是很不错的，因为我试过好几个，然后他都会告诉我说，你晚上到我家去，然后我头放在那边，我就可以睡觉。我2只手放在那边，他就可以。人家回去投溜子就好了。我再寄给你，放在那边，他快递寄过去。做起来细胶手膜我的脚。不一样。那2个壶你拿去对水烧。我好来买这个好对啊，所以这到了无法的这种境界以后，下来就是我们讲媒体雕塑。那所以我们手法操作的话，都是做中间点嘛，然后全面运关嘛，这个都是废话。怎么看？这都是皮毛的，这完全的皮毛。好，所以今天我们有一个 model，1号 model 来。
有请1号 model。好，可以。快点都产业啊！哎，怎么？啊，你看他走就拜拜了啊！真的吗？我没看，对不起，我在看我这个。不然你这样。好。好。好。回眸一笑，这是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好。怎样？你要治疗他给我们看。不是我治疗了，我已经治疗过他好几次了，都不行啊。对啊。目前是你是有欠他钱没给吗？是没有了。真的哈，好，那就好。那请坐，你就坐。好。停一下，好。怎样？然后呢？你可不可以这个重新拍摄一下？对，就是那个到时候转个身，那个应该叫做什么？另外读。换一个档案这样。等一下。